我为救誉王摔断了腿，圣上降旨为我赐婚，誉王却恨我挟恩图报挡了他和相府二小姐的幸福，他隐忍不发，暗中报复害父兄死无全尸。再睁眼，我重生到誉王被劫当日，这次我趁乱混入山匪群中，一脚让他绝后。我倒要看看谁会是个无所出的废物。夫君回来的时候，我正红着眼掐住柳如烟的脖颈，他见状一脚将我踹飞，脊背磕在红木桌上，疼得人牙齿发酸。我开口想解释，一切话到嘴边却止住了。对面齐天林心疼的将柳如烟揽在怀里，动作间是我未曾见过的温柔。如烟疼吗？我竭力克制愤怒质问道。齐天林，你知不知道是柳如烟命人在我安胎药中掺了过量的红花，害我小产，是他杀死了我们的孩子。我嫁到王府6年，和齐天林相敬如宾，他对我冷淡，却也遵守将军府规矩。即便我身无所出，也未曾纳妾。京城人称我为好命的瘸腿王妃，称赞齐天林的一腔深情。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，宫中贵妃拿孝道压我逼我，常见生子偏方。终于在年初怀孕，此胎来之不易，兄长为她取好了小名，天赐上天赐予的灵儿。3天前，柳如烟来看我，送了我1碗安胎药，我喝下后腹痛异常，鲜血打湿如裙，还未成形的胎儿便这样没了杀我孩，我怎能饶他？可看着眼前郎情妾意的2人，我猛然意识到2人恐怕早有私情。齐天林不纳妾，也不是遵守将军府一生一世一双人的规矩，而是为了给柳如烟守节。我望着2人，一时不知道是被亲人出卖的背叛更痛，还是失去灵儿更痛。齐天林看我这般冷声嘲笑，不过是一个孽种，没了就没了。只有如烟才配生下本王子嗣，我没忍住，直接给了齐天林1巴掌。星号，我起身来至门口，我一定要让这对星号付出代价。即便齐天林是当朝王爷，柳如烟是相府2小姐，我也不怕。我是将军嫡女，背后有前线陛下赫赫战功的父兄为我撑腰。齐天林看出我心思，令他心腹将我扣押。林若堂，你觉得若你父兄尚活在人世，本王敢在人前暴露，让如烟置于险境吗？我忽然想起1月前齐天林自请为运粮官去前线押运粮草，支援父兄。我暗道不好，当晚前线战报传来，说父兄刚愎自用，延误军情，深入敌营，派前线将士枉死。圣上大怒，次日下令罚将军府一众人等抄家问斩齐天林，自动请命，大义灭亲，将我送入大牢。诏狱内，我作为罪臣之女，跌坐在发霉的稻草堆上，齐天林带着一纸休书前来嘲笑贼子。是不是你在粮草里动了手脚？我怒目而视。齐天林平退狱卒得意嘲讽，本王运去的粮草只有1成是新粮，其余都动过手脚，若他们聪明，偷偷享用那些新粮，还能多活半月。天生你父兄愚蠢，非尔与将士同甘共苦，夜袭敌营，若不是他们自负，也不会如此。星号，我自嫁到王府后，操持府内事宜，并无半点怠慢，自认问心无愧。你何苦设歹计，陷害我父兄，连累将军府名声，我愤恨交加，恨不得将眼前人大卸8块。你还敢问为什么当初白马寺山匪一事，若不是你自导自演挟恩图报，求父皇下旨赐婚我和如烟，早就是京城人人艳羡的神仙眷侣，她也不会受人非议，嫁给一个星号的侍卫，受尽苦疾。你若痛恨，为何不一早奏明圣上？你心思歹毒，若是因此恨上如烟，为难他，如何是好？事到如今，多说无益，我不想同志。星号争辩其中因由，却没忍住笑出声。听闻你父兄死状，你居然能笑出声，果真是个毒妇。陛下，您可曾听见誉王言论？臣女林氏若堂，今日请陛下诛杀，欺君罔上，陷害忠烈的乱臣贼子，朕怎么会生出来你这么孽障？一旁齐天林并未在意的死囚起身，凤眸凌厉，正是当今圣上。很快，太子带着禁军鱼贯而入，将齐天林下狱。我承认不被拿走牢房钥匙。当今陛下是重情重义之人，齐天林是他骨肉，我恐怕他割舍不下仇，要自己报才行。是夜月黑风高，我潜入诏狱。齐天林一开始不以为意，讥讽我蛇蝎心肠，直到我掏出剔骨刀，刀尖旋转下他的肉，他才害怕一片又一片声音从辱骂变成跪地求饶。痛若堂，本王好痛，求求你痛吗？我笑了，林家抄家前夜，我收到了前线的信，敌军将父兄尸骨暴晒3日，悬墙示众。阿娘趁夜收尸，中了敌军奸计，他当着2支军队引火自焚，死无全尸。陛下同意我计策，揪出真相，凭的不是3言2言，而是我全家的命，不知什么时候利刃划破，我血肉同齐天林的混在一起，不分彼此。我忍不住笑出声，原来出神的血同我一样，都是红的。齐天林死了，柳如烟还活着。
我到王府时，他还以为冤魂索命他抖丝筛糠，嘴上却不饶人。林若堂莫怪我，而怪便怪你技不如人，我不过是为自己争取利益罢了。你活着争不过，我死了更不能，所以我活着来要你的命了。说话间，我卸掉柳如烟下巴，将一盘肉塞入他口中香吗？柳如烟闻言不可控制的干呕，我还以为你有多爱，就吃了一口肉便怕了吗？那夜过后，他成了疯子，杀人偿命我不后悔，可陛下却让我起身。唯一女子害死守护江山的忠臣良将，莫说千刀万剐，便是死上百次也死不足惜，是朕教子无方，连累你父兄，以替父报仇，何罪之有？齐天林木芒心下胆，与柳如烟编织的花言巧言。他恨将军府挟恩图报，自以为深情，图谋隐忍策划一切，却从没想过了解事情真相。他诬陷父兄通敌叛国，却忘记林家满门忠烈，祖祖辈辈鞠躬尽瘁，战死疆场。他以为捏造流言就能破坏将军府声望，可他忘了这片土地上的百姓不是愚民，他们从来知道是谁在前线拼死杀敌，免他们颠沛流离之苦。陛下贤明宽宥，并未治罪，反而封我为县主，享公主之荣。黄浩荡，我不敢要是夜，我带上家当骑马，行至塞北齐天林柳如烟，自然星号星号。可害我父兄，阿娘死无全尸的胡人，也当诸京城人只记住不是好命的瘸腿王妃，却忘了嫁给齐天林前。我也曾策马行至疆场，一刀将胡人毙命，再睁眼，檀香扑鼻，不是塞北凛冽的风，不是那股熟悉的青草香。我环顾四周，发现自己身在白马寺面前，是柳如烟那张娇俏可人的脸颊。我重生了，前世种种如走马灯般在脑海掠过。堂堂，听说白马寺的应援术很灵，我们去那里求签吧。柳如烟说着而来，拉我的手。前世我在白马寺替父兄祈福，不料一伙山匪闯进，挟持齐天林做人质，柳如烟挺身而出，同山匪交换人质。柳如烟是我手帕交，是闺阁弱女子山匪狡诈。我担心他遇到不测，便和他互换身份，提醒他去叫援军，支持我舍命相护。为救齐天林，摔下山崖，后因救治不当落下残疾，圣上下旨为我赐婚也有了。后来一切求姻缘嘛。京中公子如云，不知如烟爱慕何人？我不过是相府庶女，能嫁个好人家便不错了，怎敢谈爱慕呢？柳如烟声音哀婉，乍一听倒像我在刁难奚落她。我顺着柳如烟的目光望去，瞥见一抹黄色是齐天林，他大步流如朝这边走来。柳如烟躬身行礼，看似躲避帕子，却在无意中拂过齐天林手腕。前世柳如烟在我面前并未显露过对齐天林的半分好感，是以我并未怀疑过这二人暗通首尾。如今想来，若柳如烟从未拿我当知心好友，一开始便存心欺瞒呢。我抬头望向齐天林，却见他眸中的怒意和嫌恶。恍惚间，我想起前世和齐天林见面的场景，似乎每一次柳如烟都在场，每次他都这种哀婉的声音，每次都是被欺负的模样。星号星号，我还骂一句，是骂自己恨我前世识人不清，更恨我骄矜自满，自以为熟通兵法，盗鬼轻视后宅女子争斗，招致祸患。一句是骂齐天林恨他目盲心瞎，被人左右，全无半点主见。柳如烟一人就能迷得他神魂颠倒，不辨是非。想起前世惨状，我心如刀绞。既然齐天林觉得我救他是错呢，这次我便成全这对星号星号星号。说话间，人声哄闹，10多个黑衣蒙面的匪徒闯入寺庙，突遇险情，即便强撑齐天林，脸色依旧难看。再看柳如烟，面色看似惊恐，眼神镇定，甚至有闲心整理发病前事。我担忧二人安危，并未注意。如今想来，此事的确自导自演。那伙山匪动作干练，脚步沉稳，走路时向右倾斜，步幅小而有序。即便他们有意摆出山匪架势，却还是遮不住平时习惯。他们走的是雁行步，皇城黑羽军特有的步伐。黑羽军统领邺城，正是齐天林前世所骂卑贱的侍卫。齐天林以为柳如烟遭遇不幸，可他不知道邺城暗恋柳如烟。齐天林人菜瘾大，很快被人捉走。你们要抓就抓我，我是相府庶女。柳如烟惊呼出声，一副视死如归的架势。说是这么说，可他却死拉住我的手不放。若堂，我此去生死未卜，你定儿替我照顾好姨娘。说罢，看我的眼神充满期待，他知道我脾气，知道我会护着他。前世的确如此，可这次不会了。我微笑着从他手上摘下玉镯如烟，你且放心去这传家之宝，我会替你交给何姨娘。柳如烟面色难堪，愣在原地。柳如烟，此人看似温婉大方，奇奇可怜，让人心疼，实则贪婪虚伪，野心勃勃，玩弄男人与股掌之间。像齐天林这种手到擒来的货色，牺牲这么多不划算。这戏怕是演给太子看的。
今日来寺中祈福之人不止齐天林，还有太子。男人连若若、柳如烟以命相护，定然会打动太子施恩。太子又借机成为誉王的白月光，一石二鸟之计。想到这儿，我倒有些钦佩柳如烟的胆识了，只是这次怕是让她失望了。我趁乱逃出人群，高呼有相府二小姐在，你们这群贼子谁敢造次？话都说到这地步了，柳如烟若不被团团包围，戏就假了。山匪不是怜香惜玉的人，可叶城是他小心翼翼庇护柳如烟安全，柳如烟却担心遭人怀疑，故意夹在人群，弄了不少伤。此刻他发髻凌乱，狼狈不堪，一点都看不出大家闺秀的模样。没这两个拖油瓶，我走得飞快，寺庙鱼龙混杂，我趁乱混入山匪群中，寻找到齐天林身边。不出我所料，齐天林这只小虾米身边无人看守，他躺在稻草堆上呼呼大睡。美救英雄神仙眷侣想起齐天林前世的怨怼，我抬脚踹去，眼看绝后脚马上发挥作用，关键时刻却听咣当一声，有人进来了。来人动作鬼祟，似乎和齐天林有仇，发现齐天林后踹了他一脚。我暗道，可惜再往下踢几寸便好了。一时激动，我的呼吸乱了，那人像察觉出什么一样，居然一步一步蹭到我藏身的位置。我抬手而打，却听得人开口，若堂别打，是姑太子咧嘴露出一口白牙，配着他乌黑的面色，看上去说不出的喜感。太子是个话痨，不用我开口，如同倒豆子般说出一切山匪骚乱时，他便发现异常，暗卫穿着他的衣服吸引火力。太子容貌俊俏，担心在人群中太晃眼，就撕烂衣衫，抓了几把光辉涂在脸上，乔装成而犯的乞丐混在香客中。若堂须有人，太子迷茫之际，我已然来到齐天林面前，三两下将他扒得赤果，然后用腰带将人绑。太子迷惑地望着我，看见太子模样，我也给齐天林涂花了脸。齐天林不知道什么投胎，这么弄得不行，我顾不上他，忙带着太子跑路。刚跑没多久，就听见一阵女子尖叫，我压下勾起的嘴角。太子体弱，此刻正喘着粗气。若若堂，你为何而发光？三弟是急从权，方才听见门外脚步声，我担心那伙劫匪危害殿下性命，所以只好委屈誉王劫匪进门，定然会被赤裸的誉王吸引目光，那边是我们逃命的机会，借口当然是骗太子的。我随父兄在塞北多年，虽做不到听声辨人，但分辨的性别还是不成问题的。门外脚步一听便是女客，真希望那群女客中出来个胆大的姑娘，来个绝后脚。想是这么想，面上却不能露出端倪。我看向太子，故作后悔，都怪臣女拖大听脚步，还以为是山匪作乱，做了唐突誉王的事。可是关殿下安危，臣女怎能坐视不理？今日事若传到陛下耳中，臣女愿一力承担。刚才的话重复一遍。太子闻言若有所思，都怪臣女拖大，后面那句今日事若传到陛下耳中，前面那句可是关殿下安危，臣女怎能坐视不理？太子莫名其妙笑了，一路笑得我发毛。我刚想开口说些什么，却觉背后一凉，草丛中跳出来似的。蒙面人和山上对付柳如烟的人不同，这群人来势汹汹，狠辣阴险。专攻人下三路，招招绝后，以一敌四，还带着太子真打起来，恐怕没有胜算。好在太子省心，我和人对打时，他听我话站在树后，我和人对了几十招，心里有个大概。我从怀中掏出一包粉末，向他们扔去，看招式骨粉，他们忙着躲闪，我一把抱起太子，跳入河中。游了不知多久，终于将人甩开。林若堂，你的手没事吧？石骨粉是剧毒，沾汁皮肉俱腐。殿下放心，那是石灰路上惊险衣服烤干后，我拉着太子上路，只是就这样，怕是不妥。我看着太子有了主意，什么你儿姑穿穿你的衣服是互换身份，事关殿下安危，还请您以大局为重。太子脸上诸多表情闪过，最后忍痛点头。太子唇红齿白，面容姣好，打扮起来竟不输贵女。我个子高挑，又在薛中殿上，虽不甘草，乍一看也是个潇洒帅气的小公子。我在附近人家买了头驴，将就着赶了几十里路，终于平安抵达知州府衙。太子性格很好，比前世带的齐天林省了不少心，就是没想到男扮女装的太子遭到了不少的痞流氓的惦记。回城前，太子问我能不能换回男装，当然可以，早在前面换掉小毛驴的驿站就能换回来。贼人敢在白马寺动手，无非料定寺庙偏远，太子无亲卫看护，而城中是太子的地盘，他们没那个胆量。可太子穿女装，百年难得一见。我故作沉思，装出一副犹豫样，不想太子居然没提这茬，只是像玩了面纱。江知州得知太子御赐鞋跑丢了一只，哆哆嗦嗦就过来了。微臣之下不言请太子赐罪孤无碍，只是山匪横行，恐牵连无辜百姓，尔等速速上山支援，务必将贼子一网打尽。江知州闻言连连称是。
我送着江之舟出门时，通判后在门外，大人，您衣冠不整，若太子责怪你藐视天威，如何是好？这你就不懂了。当今楚君宽又见我这般，只会觉得我行事匆忙，惦念他安危大人高敏太子在我身旁也听到了这话，没想到江之舟处事如此圆滑，真是的，一等星号，就是不知道这办事能力如何。我点点头，深以为然，如若不然，这话就该背地里说，而不是当着我的面说给太子听。两人走后，我才发现太子走路姿势异样，星号，我怎么忘了这一茬了？前世在塞北，我总能听见老将军对京城的惦念。当今陛下贤明宫中仅有一后四妃两嫔6个子女，太子即位3年，迟迟不选秀，朝臣死谏太子无奈说出内情，他意外受伤，不能绵延子嗣，他不是这次受的伤。殿下，您那还好吗？那太子顺着我的目光望去，突然被口水噎到，他小脸一红，脸上却是难得威严。林若堂，你想什么呢？不是想，而是怕，若太子伤及根本，我岂不是要担上护驾不力的罪？陈殿下，您当真无事见我目露怀疑？太子咬牙切齿，你若不信，可以试试吗？我下意识重复了一遍，察觉不对，赶忙找借口离开，转身匆忙。我没注意到太子有些雀跃的眼神，我有些担心，又暗中请郎中过问，姑娘放心，那公子只是磨伤了大腿，并无内伤大腿，想必是这一路骑行颠簸所致。听郎中正说，我才安心用过晚膳。太子又换了身常服，慢悠悠的在大街闲逛，默默不问问米，挎着菜篮和卖鸡的小贩砍价。老板，这鸡50文一只，卖不卖鸡的小贩气得老脸一红。粗布马府的百姓同他讲价就算了，怎么眉清目秀的公子哥也来调侃他？小本生意客观，再多给我5文，我高2掏钱。太子却拉着我的手走了。小贩见状咬咬牙同意了。出来一趟没带回啥新鲜玩意，我和太子一人提了4只鸡，实在腾不出手。厨娘高兴做了荷叶烤鸡，太子咬着鸡腿，眼睛像一弯新月，看不出来殿下如此爱吃鸡。太子咽下最后一口肉，慢条斯理，又成了那个翩翩公子。鸡肉、鸭肉、鱼肉、瓜果、蔬菜，孤独喜爱若堂。你不知道，孤今日很高兴，今日险些遇难，却能同若堂生死与共，逃出升天，此乃天大幸事。不过这只是其一，其二，不会是和小贩讲价，成功买了8只鸡回来吃吧？太子眉眼弯弯，指向窗外，繁如点点，灯火通明，是塞北比不上的繁华。其二是看到城中商货价格正常，百姓安居乐业，怪不得他今日在街头巷尾同人闲聊八卦，买菜问价。父皇曾说过，久居庙堂，不闻百姓，不问黎民，乃帝王大忌。江之舟虽然是个星号，但有句话没说错，当今储君宽宥，你瞧太子即便刚刚遇险，考量的第一件事便是百姓。能遇如此明君，怪不得父兄宁愿以死相报，驻守前线。殿下考虑百姓，自然圣明。可您是否想过，今日刺杀一事，对方来势汹汹，似乎蓄谋已久，务必铲除幕后主谋，否则日后殿下再遇险境，是江山之祸。我出言提醒，当今陛下孕有5子1女，太子行2大皇子早夭，4公主谈于难色，5皇子先天痴傻，6皇子还是个5岁娃娃，齐天林人模狗样，算是其中翘齐。可他懦弱愚蠢，一颗心挂在柳如烟身上。他不是能干出这种事的人，却能成为一把趁手的刀。幕后之人，图谋深远。太子是个明君，理应带着大业千秋万载，而不是折戟于小人之手。殿下若信得过臣女有一计，那些死尸并不是凭空出现。前线交战时，胡人不敌父兄谋略，经常派人暗杀，每次都能靠鬼面额精准找到父兄位置。那群死士追踪太子，用的便是这种方法，把雌鹅晒干，碾碎成粉末，涂上卖肉草的汁液，这样即便相隔数里也能吸引雄鹅。只是这粉末遇水变化，所以后来那些人没找到太子踪迹。里外合之人，我怀疑是今日和太子身份互换的暗卫。这样即便太子受伤，暗卫也是一心护主的忠臣，没人查到他头上，这样最好。既然他以为苦肉计管用，那我便将计就计，引蛇出洞。次日，太子遇刺将军府嫡女护主昏迷不醒的消息传遍京城太子府，私下请了一堆郎中神秘秘个个点头进来，摇头出去，一问三不知。圣上大怒，派黑羽军剿灭作乱的匪寇。那天之后，太子性格大变，喜怒不定，阴阳怪气，和从前判若两人，流连声音都变得婉转尖锐起来。市井小道传言太子废了将军府，太子扯着嗓子和我说，今日怒怼群臣的场景，从前没想到抛弃礼义廉耻，阴阳怪气这么爽。定远红那个老不休，一条腿都快迈进棺材了，还强抢民女。往日父皇一训斥他，他便倚老卖老，以笑压人。今日孤让他们轻骑，
什么是君，什么是臣？陛下和太子宽厚，人民自然是百姓之福，可只有菩萨心肠，没有雷霆手段，压不住下面的臣子。太子带病发疯后，成了皇帝的第二张嘴。皇帝心情通畅，龙颜大悦，一顿吃了一个大肘子。太子说的眉飞色舞，兴奋异常。说着说着，他低下头，姑现在心情是爽了，可流言害人，日后哪家小姐敢加姑殿下，莫怕您这是装的。可我听说誉王那是真碎了一个，害怕被看出来，我故作伤感。齐天林碎了个蛋，可惜不是我弄碎的，是那日安国公家的小姐踩的。齐天林爱面子，这种事不可能说给外人听，市场没有不透风的墙，看誉王府下人到了要扎我，也能分清其二。不过太子是流言飞烟的中心，少有人关注他而已。太子由哭转笑，笑着笑着，突然想到什么，脸色乌青，镜头也不回的走了。太子出府时，柳如烟正登门拜访，见到太子，柳如烟特意请安问候，露出最惹人怜惜的一面。太子瞥了一眼，骂道：黑狐妹子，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太子这人不赖，能处成姐妹。柳如烟闻言身形一顿，我猜他大概失望，没想到传言是真的。我不知他过府是看我还是偶遇太子，不过戏做的挺全，还特意给我带了熬好的药。堂堂，这是我从古书求的药，对你的病症有奇效。有如烟的药，我哪里敢喝？我手一抖，汤药泼洒，碎片溅了满地。有如烟见状，抬手时简却不慎割伤他，吃痛出声。齐天林来的不早不晚，正好看见这一幕，见状，王心疼的把人扶起，对我怒目而视。王爷误会了，是如烟担心碎片扎伤堂堂，主动实践的，和堂堂无关。有如烟说话间刻意垂眸，露出那副惯有的可怜相。天林闻言，李治离家出走向之风，狗临若堂，你一点良心都没有。二小姐好心好意给你熬的药，你不喝算了，还扔到地上侮辱她，睁开你狗眼看清奇，我伤成这样，能拿稳药碗吗？我露出那条被包裹得严严实实的手臂。这下轮到齐天林不吭声了，你来将军府做甚？听说你受伤，母妃让我送来的千年人参是母妃，妃儿我送的和我无关。齐天林昂着头，一副迫不得已的模样，那副死相瞅着就烦，我恨不得把那颗蛋液捏碎送完了。那你滚吧，你怎么这样同我说话？齐天林捂着胸口不可置信，哦，我倒忘了，如果没有前世种种，此刻我还恋慕着齐天林。我自幼随父兄长在塞北，也想同父兄一样征战疆场，可娘亲却不让他说，邻家男儿为国尽忠，死不足惜。和女儿不同，女儿是用来疼的。7岁前我生在塞北，7岁后我长在京城塞北，风吹日晒，数九酷寒。我皮肤泛着抹不掉的红晕和冰肌玉骨的京城贵女天壤之别。他们嫉妒将军府得到的赏赐，也看不上我这个野姑娘。抱团排挤，冷嘲热讽在所难免。是齐天林送我玉颜霜，帮助我融入京城。贵女，她算是我的第一个朋友，后来她意外溺水，我路过搭救。那日暖阳煦煦，唇红齿白的少年，呼吸微弱的像只猫躺在我怀里，攥着我的手说，儿一辈子对我好。一句承诺伴了我半生，换作往日我和他说不来。这些话可今时不同往日，听不懂人话吗？放下东西，人可以滚了。我又催促了一遍，直到被赶出将军府那刻，齐天林依旧没缓过神，他将此事讲给身边小厮听。小厮殷勤讨好他说，王爷，你不懂，这是那女子的计谋，欲擒故纵，就等着您朋友回心转意呢。齐天林闻言心满意足，冷哼道，雕虫小技，丞相请旨赐婚，有意将长女柳如云嫁给齐天林。柳如云骄纵跋扈，平日里就喜欢找柳如烟的茬，听说能成为誉王妃，行事愈发肆无忌惮。这日，柳如烟带着东街的桂花糕来看我，即便蛋是薄粉，我一眼便看出了巴掌印柳如云打的吗？柳如烟点了点头。我拖着重伤未愈的身子，带着柳如烟冲到厢府，对着正在吃瓜子的柳如云就是一巴掌。下次再敢欺负如烟，没你好果子吃。柳如云咬牙切齿，却不敢对我动手，因为她知道，每次交手都是她输。从相府出来后，柳如烟挽着我的手撒娇，堂堂，有你真好是吗？你是觉得有我好，还是有我替你撑腰出气背锅好？我捏着柳如烟的下巴，稍不注意力气，用大了些嫩白的脸蛋泛起一道红痕。京城人都觉得我讨厌柳如云，和她是互相看不顺眼的死对头，只要我在，就会想尽办法让柳如云出丑，给她难堪。贵女们被背后非议我歹毒狭隘，可没人知道我从来就没把柳如云放在眼里。我针对她，只是不想再相扶的你为难，有我这么晃眼的靶子，不至于让她想起伏的做小的，你我越说。柳如烟脸色越难看，她不蠢，直到我看出来她对我的利用了。柳如烟，这是我最后一次替你撑腰，或者说第一次折断庇佑你的羽翼。
糖糖，你在说什么？柳如烟有些慌了。柳如烟，我要去塞北找我的亲人了，那京城这里怎么办？誉王呢？你不是一直放不下他吗？柳如烟，你怎么不懂呢？齐天林，我早放下了，我放不下的是12岁那年。从我在屋顶看如如的你年幼无知时，我对齐天林牵肠挂肚。嫂子说，喜欢就要大胆点。塞北女子追求男子很直接，一句大胆热烈的表白，篝火前炙热撩人的舞蹈，就能促成一对佳偶。嫂子是塞北姑娘，对阿哥一见钟情，用这种方式追到了阿哥。可没出过塞北的嫂子不知道表白是分地域的。京城女子这般行事较放荡，我按照嫂子的方式向齐天林告白，却只得到他冰冷的嘲讽，较方的舞姬都没你这般不知羞耻少时。总喜欢追求轰轰烈烈的感情，误以为那是爱他一句话，我的天变塌了，我闭门不出，眼睛肿得像核桃。柳如烟知道此事后，连夜跑到将军府安慰我，别听那些新号话。糖糖是我见过的最勇敢的姑娘，我们一起躺在屋顶，看如如柳如烟勾着我的手说，而成为大约最尊贵的女人，护着她姨娘护着我，我说而成为大约第一位女将军，护着将军府也护着她。可又是青梅竹马两小无猜，终究还是走散了。离开京城前，我去了趟太子府，殿下这是袖剑您收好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林若堂，你去哪里？你不在身边保护姑妈，您身边高手如云，不缺我一个。比起您远在塞北的父兄和百姓，更虚。而我太子愣了一下，很快缓过神，拉着我去了趟皇宫马车上。我和他四目相对，空气灼热起来。太子熟练地掏出来一块烤蜜薯，刚烤好的蜜薯透着热乎气。太子边扒边摸耳朵去，塞北也好，师出有名更好。若堂，你觉得监粮官这个名头如何？一只白嫩的手伸过来，上面放了块蜜薯末，趁热吃。蜜薯烤得正好，甜滋滋软乎乎，轻轻一抿就化了。殿下英明行军，粮草御寒衣物都是大越国库开销的重头，上辈子就是吃了粮草的亏，才害得父兄惨死重生一次，并不能重蹈覆辙，有太子帮忙。陛下很快赐我为监粮官，监管运粮引事，行使钦差之权。若发现人贪污粮草，先斩后奏。朝臣固执不满，陛下赐我为官，让我负责这么大的事，我在殿上舌战群儒，太子从旁辅助。我俩一唱一和，气昏不少文官。离京前夜，太子送给我一封信，如果哪天塞北不需要你了，就在信的背面写上答复，托人寄过来，孤会等你。我连忙揣进怀里，小小一张纸落到我手上，似有千斤重。太子见我动作，嘲笑出声，胆小鬼，你假装不懂姑心意，你敢亲姑吗？不像姑。话因为落我点七脚，在他眉心着了一下，姑姑在后营为你扫平祸乱，殿下请小心行事，以安危为重。监粮官这个差事并不好做，随行的运粮官见我是女子，言行百般轻视，就差直接说我是靠关系上位的，直到他们看见我亲手抓获劫官银的山匪头目，将其一刀毙命，才相信我的实力。我靠着御赐宝剑一路斩杀悍匪，将粮草顺利押到塞北。见到饱满可人的稻米，温暖御寒的衣物和远超过平时的押运车，负责清点的将士瞪大了眼。妈呀，这事儿发呀！将军快出来啊！咱们发了和事，大呼小叫，让运粮使笑话身材魁梧的将军走出来训斥小将。可等他看见外面的车队，笑得牙花子都能看见。他怕影响不好，赶忙端正面孔，却猝不及防被我抱个满怀。阿爹，我随阿爹进营帐休息，告知他我监粮官的身份，还有路上处决贪官污吏的事情。阿爹先是一喜，不愧是我闺女。随后板着一张脸，你这丫头心思太野，京城好端端的日子不过来，这里吃什么苦？京城好啊，可是京城没有阿爹、阿兄和嫂子啊。说话间，阿娘也过来了，和阿爹一样，先垫后数喽。阿爹在一旁替我鸣不平，夸赞我这路上监管粮草的英勇事迹。好端端的事，阿娘却哭了，哪里英勇？我只听出其中凶险异常，若堂堂真出，好歹你拿什么赔我？阿爹连忙讨饶，勒令我回京，请命辞去监粮官一职。爹娘担心孩儿安危，可孩儿更惦念军营粮草，若有歹人从中作梗，将粮草调包，将士疲乏饥渴，对人乘虚而入，该如何是好？不会的，陛下贤明，不会允许人这样做。将士们粗茶淡饭习惯了，我没说话，只是看着爹娘，习惯就是正确的吗？当然不是，只不过当下没有更好的路而已。可我就是那条路，是改善塞北教士生活的路。我前世和塞北的胡人斗了一辈子，清奇他们的狡诈阴险，用兵谋策，有我在是最好的助力。在塞北的第3个月，我收到了太子的信，圣上赐婚，将柳如云嫁给齐天林。齐天林欣然应允。这次没有我的参与，齐天林也没反抗，所谓挟恩图报，不过是他为自己虚伪懦弱找的借口。
又过了3月，齐天林向圣上请旨，那柳如烟为侧妃，齐天林如愿抱得美人归，可婚后生活并不安宁。虽然齐天林的王妃是柳如云，两人却迟迟未同房。柳如云按捺不住，给齐天林下了虎狼之药，同房时才发觉蹊跷。齐天林之前落下了伤，一直靠吃药救治，现在服用过量被废了。柳如云又是个大嘴巴，闹得尽人皆知。京城人都知道齐天林不行了，王妃儿和离没2天，风向就变了。说是柳如云生性放荡，一次青天白日，齐天林下朝早归，发现柳如云和府内小厮偷情。柳如云狗急跳墙，反过来造谣抹黑阿哥，见我开心看得认真，躲在我身后悄咪咪偷看，看到此处忍不住出声，京城的八卦正带劲嘛。一转头的功夫，军营中人都知道齐天林不行的事儿。阿哥知道我和齐天林的往事，他瞧不上齐天林，如此一来也算替我出气。只是他不知道钱是我活寡了，齐天林这种人我是瞧不上的。军营生活不比京城，享福可是很简单，将士们心性单纯，只想着建功立业，娶个媳妇回去光宗耀祖，因为有前世的经验。和胡人交锋时有9胜，看他们跳脚吃瘪的模样很有趣。太子又寄过来好多信，讲了好多八卦，都和齐天林有关。听说齐天林担忧自己不行，休掉柳如云后，又向陛下求娶。定国公府的小姐齐天林前脚到皇宫求圣旨，定国公后脚向陛下谢罪，推了这门亲事。也就是他胆大，也不想想哪家姑娘会嫁一个绝后的废物。除了太子给我写信，柳如烟也给我写信，他说让我别得意，他是不会让我看他的好戏的。收到这信的第3个月，丞相被抄家问斩了，那罪名真是一页纸都装不下。罪名一谋害储君。当初太子将计就计，顺藤摸瓜榨出来的暗卫是丞相的间谍，他就是想让太子绝后，逼陛下把皇位交给齐天林那个星号。相比太子，齐天林好拿捏太多了。罪名2，贪污受贿。这罪名是我监管押运粮草时发现的。太子抄家时发现了一座金山，丞相家藏起来的钱够前线将士大鱼大肉快活30年。罪名3，通敌叛国，丞相以权谋私，在军营中安插眼线，将消息卖给胡人，以此赚钱。每一条罪状都够杀他10次，皇帝就算再宽厚仁慈，也不可能放过他斩首，太便宜他了。太子提议五马分尸，朝臣不敢反对。风口浪尖上瞎说话，关命了。丞相倒台后，柳如烟的日子更不好过了，可能是成为废人，同姓相斥，也可能是齐天林骨子里就是个落井下石的星号。总之，齐天林对柳如烟诸多挑剔，夜夜折磨。等我再回京时，齐天林已经成立一具死尸，杀他的不是别人，正是柳如烟。柳如烟在狱中托人给我带话，他说想见我牢狱内。柳如烟负手而立，站在窗下，不像一个阶下囚，倒像是指点江山的谋士林若堂。你知道齐天林为什么对我死心塌地，百般针对你吗？他并不想听我的回答，自顾自地说起来，因为我冒用了你的身份，你救命恩人的身份，你说好不好笑？分明是你下水救他，却因为我恰好路过，站在他身前，他就将我错认成了救命恩人，多好笑！从前对我百般苛责的相府下人，就因为齐天林送我回府，便一个个恭敬起来。就连往日对我不闻不问的父亲也夸我做得对，可他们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我偷来的，偷来的日子真好，可我却睡不安稳。我好害怕某天一睁眼就被人发现真相，还好你蠢，居然拿我当朋友，也给了我让你在齐天林面前出丑的机会。如果你叫我来，只是想说这些大可不必齐天林那样的烂人。我不想要有如燕闻言大笑出声，我就讨厌你这种漠视一切的态度，明明你和我都是被人鄙夷的存在，凭什么你这般高贵？齐天林死前，我告诉他是你救了他，结果他居然哭了，说他对不起你，太子爱你，陛下疼你，就连齐天林那个废物都觉得对不起你。林若堂怎么同为女子，你的命就这般好呢？陛下疼我是因为我父兄在前线立下赫赫战功，为大狱安宁以命相搏。至于齐天林，谁稀罕一个废物的道歉？太子爱我这个先放在一边，我确实运气好，有疼爱我的爹娘和兄长。林若堂，若我生在将军府，不会比你差。柳如烟信誓旦旦，那我便祝你下辈子投个好胎，找一户爹娘疼爱的人家。林若堂，我曾真心拿你当过朋友，只是后来利欲熏心，追求权势的欲望压垮了一切。我盯着他说完下半句，我走后不久，柳如烟便处处而亡。他这个人看似软弱好欺，实际清高自傲，就连死也不要他人知道。柳如烟死后，贵妃命人将其扔到乱葬岗让野狗啃食，因为他杀了齐天林他的妻儿。晚上有一人趁着夜色，一瘸一拐的将柳如烟抱起来，重新收敛起他的尸骨。
若柳如烟泉下有知，便会认出这人，正是被他牵连的叶城。叶城当初帮柳如烟弄山匪的事被人揭发，他被打断了一条腿，穿了琵琶骨赶出黑羽军，成了别人看不上的残废。太子知道这件事时，曾问他后悔吗？叶城眼神坚定，后悔爬得不够高，给不了他小儿的。太子叹了口气，世间痴情男女大多有病。丞相倒台第5年，阿爹大破敌营，生擒胡人将领，大越得胜凯旋。